大家好，我是刘耀发。昨天傍晚的不成，一件骇人的听闻掀开了政治恐吓的帷幕。公正党半凳区国会议员拉菲兹12岁的儿子在商场车道被黑衣男子拖拽，手臂遭针筒刺伤，随后送往博大医院救治。警方迅速到场取证。拉菲兹向媒体表示，2名骑摩托的黑衣人尾随埋伏，戴全副式头盔，挑准出手时机突袭。他把这一切定性为预谋，是要他闭嘴的警告。这不是网上的传言，而是主流媒体多方报道。当今大马马来邮报、东方日报是由金枝大马联合早报与南华早报皆在第一时间跟进。首相安华同日发文指示内政部长立即彻查，强调不容任何暴力与威胁。更令人心惊的是，拉菲兹说，袭击发生后不久，他的妻子陆续收到恐吓短讯，其中写着这样一行话，用中文直译是闭嘴，如果还继续艾滋病。信息末端还加了3个针筒表情，短短10几个字，配上冷冰冰的符号，把恶意扩大成心理重锤。这类暗示传染与污名的话术不是偶然起意，恰恰抓住普通人的恐惧感，以最低成本造成最大震慑。马来西亚政治恐吓并非今日才有，回望过往11年，你会看到一串名字与场景。2010年，民主行动党领袖潘典伟收到装有子弹的恐吓信，并附威胁字条，警方立案调查。同样，在2000年代末，已故资深议员卡巴辛其律师楼收过子弹恐吓，政治分析跨越了底线。2011年到2012年，竞选盟共同主席安美家家门口遭到花式骚扰，先是推销牛肉汉堡，继而上演所谓臀部体操，把个人住处当作政治舞台。媒体用得到默许的骚扰形容。警方在远处观察，维持秩序，但未能仔细针对个人的羞辱。2015年，槟城民主行动党总部被迫其2天之内4度被袭，党部职员与民众人心惶惶。2016年竞选盟5级会前后，马里尔曾与其3名孩子接连收到砍手式死亡威胁，他本人更被以特别法令羁押。国际人权团体与媒体密集声援。2016年，吉隆坡酒吧发生手榴弹袭击，极端思想渗透城市角落，威吓与暴力仅一线之隔。2024年，便利连锁店因为阿拉袜子风波多家门店遭汽油弹投掷，极端网络情绪转为线下纵火，企业与员工成了报复对象。到了今天，连未成年的孩子都被盯上，神童表情短信与尾随，把恐吓剧本推上新高度。为什么一再发生？我给出6个层面的原因。第一是身份政治的长期动员，当政党在竞争把族群与宗教当作最有效的旗号，言语里制造我们与他们，就容易让边缘群体把对手非人化、妖魔化。你不会对敌人的孩子心软，更不觉得吓死他有什么不妥。从安美家门口潮动到诉诸圣战士的口号，其逻辑就是把异议者从政治对手降格为道德污贬，这种降格一旦普及，少数人会走向冒险与失血。第二是执法的谴责性与迟缓，恐吓往往成本低，证据流程少，举证门槛高，一旦执行与侦查力度不足，潜在施暴者就会计算收益。同样是街头集会，言论对付组织者的法律工具很多，对付恐吓者的震慑且偏弱。当年安美家门前闹剧，警方在场却放任羞辱持续，向外界传递了一个讯号：只要不越过暴力红线，羞辱、围堵、威胁都可以。久而久之，灰色地带滋生出胆量，恐吓就会升级成袭击。第三是网络平台放大器效应，社交媒体把愤怒变成流量，把流量变成组织力，谣言、拼图与威胁语句四处流转，形成回音式与猎无极致。2024年汽油弹案件中，你能清楚看到图像标签如何上缝，一旦贴上政治或道德污点，线下报复就以正义之名执行。而在孩子与家庭议题上，恐吓者更懂得利用人类本能恐惧，抓住传播疾病的符号去放大焦虑。针筒与艾滋病4个字正是这样的心理战。第四是政治组织的外包式动员，有时并非党部直接下令，而是外围社团松散式扯扯，地区派系自发立功，把忠诚理解为恐吓与施压。这种外标带来可否认性，也把风险转接给边缘人群。一旦追责就切割，一旦有效就摸其鼓励，这使得恐吓的土壤常年温热，
反复弹出新样本。第五是法律工具的错位使用，在表达与集会领域，公权力曾经大量使用模糊调侃对付组织者、记者与批评者。然而，对付匿名恐吓、性别威胁与家庭威胁时，相关条款适用却显得松散。刑法匿名恐吓条与通讯法条理论上皆可处理网络恐吓，现实却因为整级链不落、平台协助困难而裹足不前。威胁者体验是说狠话成本很低，而受威胁者体验是报警未必能护到家门口。第六是民主规范的脆弱，不会辩论的言语暴起暴落，社媒公众号把对手人格化结构，群众动员鼓励羞辱式正义，这些日常都在降低文明门槛。当对手被视为不配尊严，恐吓就变成可想象。一旦风气蔓延，软的恐吓推着硬的暴力前进，直至有人越过刑事底线。说到这里，想说，正式威胁的目标不是让你相信某个谎言，而是让你害怕说真话。人权观察曾用恐惧文化一词描述压制与威吓的相互勾连。当制度未能保护发声者，谨慎就会成为理性选择。古书有言：行过不必大成，审善不宜匹夫。一国要守住文明边界，就得让每一种威吓与施暴都有明确、迅速、可预期的后果。回到不惩这起案件，首先要强调3点底线：孩子不是任何政治工具，家庭不是任何报复的耙子，传染病污名更不是威吓的素材。正统性质尚需专业鉴定，但无论其内有无误，行为本身已严重触法。警方需要给出时间表与节点，公开侦查进度，以取证手段，让社会知道公权力在掌。医院与专家应提供必要的医学说明，解除公众对于传染的焦虑，减少恐慌的次生伤害。不会与政党应花阵营表态，不为恐吓辩护，不把家庭置于火力之下。重要的是，政党与媒体各自当自律。政党要在动员中发现，拒绝把异议者非人化，拒绝向家属开火；媒体要克制标题党与猎奇，少用情绪化标签，多给事实背景与法律边界。平台企业应建立快速通道，对涉及未成年人与传染污名的危险优先处理，迅速留痕，并协助执法。这都不是谁的恩赐，而是每个公民的最基本安全感。我知道大家都在问头一个问题：这些事会不会就这样过去？我不做预言，也不做推演，我只强调一条朴素的政治学常识：当代民主的最小公约数不是选票，而是让意见对手也能活在5G之中。看见正统就想到恐吓，看见孩子就想到勒索。这样的社会会把所有人都变小，不论你支持哪个阵营，都该在此刻站到那条线的这一边，以致拒绝以恐吓谋取政治利益。最后再回到个人，拉威斯说，他不会低头，也会加强家庭安保。这句不会低头，不是英雄叙事，只是一个公共人能做的最小姿态。我们要做的是让不低头，不再需要胆量，让政治回到理性与现实，让孩子离开新闻版面的中心，让家庭回到家。古人说，国不以利为利，以义为利，义者正当之道也。面对恐吓，坚守这条道，就是我们能给社会的最大安慰。我是刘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